太爽了。天气好热，来点饭后甜点吧。好奇怪哦，明明已经吃了冰啊，为什么只有感觉胃凉凉的，其他部位都还是觉得很热哎？吃了冰。又没有真的消到暑，主厨，我到底该怎么办啦？冰淇淋虽然好吃，但是太常吃冰会影响血液循环与肠胃功能哦，反而让你更上火。处暑是进入秋天的第二个节气，处就是停止结束的意思，代表暑气到此为止。但是台湾的天气还没有真正的秋凉，日夜温差大，加上空气逐渐干燥，容易对肺部造成损伤而引起感冒。今天我就要教大家一道适合夏末初秋清热润肺的甜点哦。蜂蜜芋泥西米露，请先准备好食材及调味品，分量可供4到5人食用。首先我们取今天所要使用的芋头，芋头含有膳食纤维，可以帮助肠胃蠕动，适合这个节气吃。钾含量很高，可以帮助利尿降血压哦。我们削芋头的时候特别小心，因为芋头啊含有草酸钙，还有芋头糖蛋白，喷到身体的时候会造成过敏，会痒。那煮熟的手是免疫了吗？都不怕痒哎。然后切成我们适当的厚度，放入我们的电锅当中，外面大概加2杯水，用大铜电锅来煮大概30到40分钟。我们在处理芋头的时候，要记得注意一件事情，因为我们手掌跟我们皮肤的毛细孔构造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切完芋头的时候，记得赶快去洗手，不要再去碰到我们的皮肤，不然你们皮肤会造成红肿。经过40分钟之后，我们将芋头拿起来，倒入我们准备好的小盆子当中，加入我们的蜂蜜。原味蜜包，蜂蜜。无论大人小孩都超爱吃的超级食物。处暑时节食用蜂蜜能润肺止咳，缓解因日夜温差大所造成的呼吸道不适。我们的橄榄油。哦，原来芋泥要加橄榄油搅拌啊。芋头含有丰富的淀粉质，所以我们加一点点橄榄油，会让待会做好的藕泥会更加的绵密。然后龙眼干。哇，芋泥加龙眼，感觉超搭的哎。刚蒸好的芋头。它还非常软，所以我们使用工具就能轻轻松松地把它捣成泥了。我们先拿个小碗，先把它盖一张保鲜膜，然后将我们刚刚捣成泥的芋头，把它放一些进来，然后压扎实，然后再放进我们的大铜电锅稍微蒸一下。然后剩下的芋头取一些适量的放在我们待会要淋上的那个甜汤里面。然后我们这边水快滚了，当水滚之后，我们倒入我们准备的西米露。不要让它粘在锅底，然后稍微把它摇动一下。然后时间我们是抓大概在3分钟左右。我们煮西米露就跟煮珍珠奶茶一样，它滚了之后就是开小火。呜呼，西米露在 dancing 哎！原本我们的西米露是呈现白色的，然后大概在3分钟过后，它就开始呈现透明的颜色。西米露看起来太好吃了吧！我们这边倒入我们大概3茶匙的鲜奶水，3匙的椰奶。因为有的人比较喜欢吃甜，如果觉得不够甜的话，我们可以再加一点点二砂。然后这时候我们的西米露也差不多了，煮好的西米露，我们把它沥干之后，稍微用冰水或者冷水稍微把它冲洗一下，它才不会粘在一起。再将我们的西米露放入我们煮好的甜汤当中，然后这时候就是可以关火了，准备要装成这个藕泥的一个器皿。大概蒸了10分钟，我们取出我们刚刚的藕泥。我们蒸这10分钟最主要就是让藕泥能够塑形，将它倒扣在我们准备的器皿当中。我们刚刚使用这个保鲜膜，就是让藕泥不会粘在这个碗上面。再倒入我们煮好的西米露甜汤，这道料理就完成喽，简单又好吃的料理。芋泥绵密的口感，再加上椰奶的香气，还有蜂蜜的甘甜。我这太幸福了哦！而且不止这样哦，主厨还加了龙眼干在里面增加口感，而且这道料理很清爽也很健康，整道料理吃起来真的缓解秋老虎的燥热哎！学会了这道料理啊，点心时刻就多了一个选择，太爽了！谢谢主厨教我蜂蜜芋头西米露。我们今天带来的产品是我们的蜂蜜跟花粉，
蜜蜂它其实可以衍生出很多的产品，像是花粉、蜂蜜，还有蜂王乳，还有蜂胶、蜂蜡。蜜蜂的产品对于人的身体有非常大的帮助，它本身具有多种的维生素、氨基酸，还有矿物质，然后它具有抗菌、抗发炎，以及调整我们的身体机能的功效。主要是蜂蜜它就是甜甜蜜蜜，所以今年我们就加入了阿里山的神木下婚礼的婚礼小屋，粉红色的包装就是我们婚礼小屋的组合。